種老朋友，不過未能共行一葉舟，彼此都處身洪流，如何掙扎尋浮，便回想起當初手牽手也戰鬥，就弄明白眼前這對不是該雙手，如輪迴臉龐留在當下也逐漸消瘦，如葉有枯榮輪流，命長到念長壽。誰又能迴避某種過期朋友？一別業無奈講飄落背後，世上沒人能阻擋細水開長流。若回憶偶爾會見就前來挑逗，若復原後走得很遠，為何要回頭忍受？但可否當作剩餘無害友情的詛咒？沒有以啱之際笑一笑，天亮就過秋。就原諒回味從淚。